今天我们吃的午餐是寿司餐盒，金泽神社的本店，团员们都非常的开心，在买玉手。水签一放到水上就有字了，抽到吉。我们在东茶屋街，非常漂亮。我们现在在新小松的伊庸 mall， 大家开始买东西啦。今天住山代温泉，有很可爱的圣诞节装饰哦，要过 Christmas 了。今天我们的晚餐是自助餐，很丰富哦。今天我们住山代彩潮乐，这个是榻榻米的房型。山代彩潮乐的早餐处跟昨天的晚餐是一样的，种类是非常的多。我们在白川乡合掌村，今天是绵绵细雨。我们来到白川乡附近的 Lucky 吃好吃的飞鸵牛，他们现在都在吃了。我们在高山老街上山之亭，在这边逛街吃东西。这是我们饭店 lobby， 非常的宽大，还有圣诞树哦。今天我们在高山飞驼广场饭店吃会席料理，寿喜猪肉烧、炖野菜生鱼片、乌龙面，什么都有。这是他健美馆的房间，团员们住东馆。就是我们今天吃早餐的地方，菜是还蛮丰富的，都可以自己拿，就一小道一小道的，还蛮可爱的，有飞鸵牛。我们今天搭的是双层缆车，看。今天雪非常大哦，大家很开心。我们要搭第二段最漂亮的缆车了。我们现在在新穗高缆车的山顶，团员们都开心的在玩雪、拍照、打雪仗。今天我们在平汤街道吃午餐，大家吃的是猪肉料理。我在名花之里，这光之回廊真的非常的漂亮，大家都在里面体验圣诞节的气氛，走在里面真的非常非常的梦幻哎。入口的蓝色灯光也是超美的。我们在龙町附近解散了，大家都在享受名古屋的晚上。今天我们住 Trusty 白川 Hotel， 这是他的房间，这是他早餐的餐厅，自助式半自助式。今天我们吃的早餐，我们来到了热田神宫。我们来到牧歌之里，团员们现在都已经开始在玩雪盆啦，大家都滑得超开心的。我们都在牧歌之里享用 BBQ， 团员们都非常开心的在吃。我们要去搭专川峡游船啦。好多团员都在上面打算拍美景。今天我们住金泽阿曼 Lake 饭店，这是它2楼的 lobby， 很宽敞，很高雅。这是双床的房型，这是它吃饭的空间，还蛮宽广。今天我们吃的早餐，纪念一下，今天第一次到第3航厦，一下来就是红色的感觉。我们在第15下车。